Cabo de Roca 罗卡角，整个欧洲的最西端。据说呢，从这里直线遥望纽约。假如能看到自由女神像的话，那一定也可以看到加拿大多伦多的 CN Tower。这就是一望无际的大西洋，对面遥望纽约和多伦多。岩壁上长满了多肉，开着花。海浪拍着礁石，泛着白色的浪花。这个位置好舒服。是碑的正面，欧洲大陆的最西端 ，Cabo de Roca。